欢迎来到王一博粉丝渠道。王一博街舞大秀来了，街头风简约，黑白配绿色点缀成亮点。这就是街舞第四季来了，王一博的街舞大秀呼之欲出。太爱王一博的街舞了，期待的街舞终于定档了。我们的王队长，请你这次一定要保持淡定，不要再一脚踹开我们的心门了。这次的街舞造型势必是最佳的看点，毕竟王一博的爱豆风深入人心，每一款的造型都堪称经典，有种一眼望去勾魂摄魄的感觉。这次的街舞大秀造型来了，简约的黑白色系，特别是黑白色的齐格裤，黑色的针织毛衣，搭配黑色格子披肩，这个造型凸显了一个字酷，延续了以往王一博的酷葛形象，更让他的街道特色表现得淋漓尽致，那就是嘻哈风 Old School 元素继续进行下去。没办法，这个造型一出来我们就开始炸裂了，特别是那个嘻哈元素的发型，虽然王一博剪短了头发，但是不能妨碍各种的发型的呈现，脏辫的诠释从去年的经典造型中就呈现过了，这次继续沿用至今，足够看出来王一博对于 Hip Hop 的喜爱程度。这次街舞大神云集，更多的国际上的街舞大神都纷纷赶来，想必更是一次绝对的视觉盛宴。王一博的这次街舞大秀，真心期待的舞种应该会是经典的 Hip Hop 为主吧，毕竟这个非常符合他的定位，从小就练习 Old School，对于街舞的文化可谓是深入灵魂之中。更厉害的必然是王一博的 freestyle， 我们喜欢王一博的 battle 就源于他对不同音乐下展现不同的舞种，也不拘于一种街舞类型，更是多种全能型的舞种的认知。多少人喜欢是因为他的舞蹈更具有感染力，每个身体部位的肌肉跟力量的把控都会让人神魂颠倒，这个男孩子跳舞太吸引人的眼球了。去年的锁舞大秀可是点燃了整个街舞的开屏，瞬间开启了街舞的巅峰时刻，多少人入坑的视频中必然有这个镜头出现，这次也不会让我们失望的，毕竟他是王一博，一个骨子里留着舞蹈元素在的酷葛，一个灵魂有火的男人，用肢体表达内心情感的人。看到王一博的这个造型呢，我们在赏心悦目的同时呢，也同样发行了一些小的精华所在。喜欢绿色的王一博，这次虽然都是简约的黑白色相间搭配，但是绿色的吊坠项链可谓是画龙点睛的存在，着实成了这次搭配的亮点所在，真的好有自己的个人风格。这个绿色的项链不会喧声夺主，却能锦上添花，是不是又是一款经典造型呢？没办法，高级感十足的长相轻松驾驭时尚潮流，这就是王一博最厉害的地方吧。街舞太适合王一博了，他真的会让人神魂颠倒的存在，跳舞的男生随便一个动作就会让人目不暇接。好了，更多精彩也会随之而来，我们开心的街舞在这个酷暑的八月开启了。感谢您观看视频，请订阅该频道以支持我们。